306的部分哦，306这一题上礼拜讲，上次有讲到了哈，所以我们就直接来看题目。那这一题的话，基本上就是有总共有一跟二嘛哈，然后参考结果它这边有一个图啦，不过这个图是黑白的，那考试的时候也是黑白，它不会印彩色，但是你最后做出来就要长类似像这样。那这一题的话，总共有两个可以看到了。第一个就是说这个图啊，它一定要长什么？一定要直条图，而且它这个地方要重新设定它的宽度跟它的颜色，还有上面的资料标签也要放好。然后它的轴有两个，一般的主轴就这一个，但是因为两个资料哈的那个这个数字相差太多，所以呢它有一个主轴跟一个副轴。然后这个副轴的话是折线图，而且还有资料标记的，因为这边有点嘛哈。然后这边大概长这样了哈，上面有一个什么逾期放款统计图，那我们把它画出来就 OK 了。再来的话就看懂它题目了，因为考试的时候题目一模一样哈，基本上它不会改，除非说它有改版。但目前好像看起来，改版，幅度非常小了。OK，基本上应该每个字都长一模一样。只是说不知道抽到哪一题才对哈，然后设计项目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。第一个啊，根据这个工作表，所以你要看到工作表之枢纽分析，然后绘图什么呢？绘图枢纽分析图于新的工作表，所以它要我们画一个什么一个图。那根据什么呢？根据这个笔数与金额统计啊，所以呢，你们可以看到这个打开这个范例哈，然后它这边总共有三个嘛。三个工作表，其中的话最后一个就笔数与金额的统计，那这个实际上是用那个枢纽分析表做出来的，所以这个是应该是逾期放款的天数啦，所以把这个拉过来，然后底下的话好像这边的话是放款的数量哈，其实再拉一个过来，然后再总金额拉下来哈，它就会得到这个最后的这个枢纽分析表。那不过重点不在枢纽，因为它这个已经考试都会给你了，所以呢，我们重点应该是摆在画图。那怎么画图啊？首先，当然第一个游标可以放在这个枢纽分析表上面。那因为这个枢纽分析表总共有三个栏位，第一栏的话就是逾期放款的天数。哦，哎，总共有这个到底这逾期放款，应该我的理解应该是就是欠的钱都没有还钱，是不是？哈，所以它总共有一个月。跟两个月，跟超过，跟三个月，哈，以此类推。那当然看得出来，哈，就是说逾期放款的那个笔数数量，哈，它好像是，期间好像越久，好像笔数越少。反正就是说，可能一般大概顶多是逾期放，逾期放款大概最多的应该是一个月内的，然后，那 total 的金额是这么多。而如果说今天我们有三个栏位 A、B、C 三个栏位哈，那我希望画一个图的话啊，不过你会发现哦，如果今天呢把这个逾期放款的天数当成水平轴的话，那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哦，有两个垂直的轴哦。那可是问题哦，两个放在一起哦，其实有一个很大的问题，就是说呢，这两个哈，因为它的金额它的那个数字哦相差太多了。所以，如果把它放在一起，那一定会看起来非常的奇怪啊！所以，它这一题的话是希望我们把它画成组合图。所以呢，怎么做？首先，第一个，我们来看一下它题目，好像是说，帮我画成组合式图表，就组合图了哈。然后呢，他说这个地方修改资讯哈，他说放款的笔数要是含有资料标记之，而且还是副轴，好，所以我们大概。从这边有关键的地方，就是这个哈，放款笔数的话是必须是这个图哈，所以他跟你讲图，而且要多增加一个副轴，OK 哈。然后呢，加总金额哈，他要是群组直条图，那当然它不是副，这个是副轴嘛哈，放款笔，那这个应该就主轴了。所以呢哈，两个把它分开来哈，然后最后的话呢，把它放在一个新的工作表，名称叫做图表分析。并且套用样式8，OK，那我们一个来看好了。所以第一个要怎么做啊？第一个当然要插入一个图表就对了。所以这个插入图表部分的话，游标一样放这里面就可以。然后再来的话呢，直接按找到那个插入的部分啊，插入这边有个图表。那我的习惯哦，一样嘛，就点那个这个图表这个区块的右下角有个箭头，查看所有的图表。
好，然后你找到直接就找到哪一个，找到组合式就可以了。好，因为它的组合图嘛，那它要把那个放款笔数，好，所以放款笔数这个栏位哈，它要把它变成含有资料标记的折线图，所以是这个有没有？这边有个含有资料标记折线，所以第一个哈，先把放款笔数的这个数列啊，其实就是这一栏的资料哈，然后呢把它改成这一个 ，OK。然后，并且它又要有一个那个副轴，好，所以这边副轴记得要打勾哦，哈。那我做一次一个，第一个哈，把那个它原来是叫群组直条图，改成这一个一，好。二的话呢，就是这边有个副坐标轴，好，把它打勾。那副坐标轴有什么改变哦？你会发现哦，它这个左边这边是主轴哦，那副轴在这边，也就是它的刻度哈，会是比较小的，两面分开哈，副轴打勾一下 ，OK， 好，这样的话你会发现这边有个副轴，然后呢，以后的话放款笔数就根据这边的副轴，然后加总金额，因为金额很大嘛，有大概400多万、200多万，那就看主轴这边哈，好，所以哦，记得哦，先插入哈，这边有一个图表啊，插入图表这边的话，找到组合式哦，啊，这个组合式我是觉得非常好用啊，尤其你要做资料的比较的时候。一定都会用组合式的啦，然后组合式因为你要把两个资料做比较的时候、哦、通常它的资料有时候数字差悬殊太大的话，那你可以一个主一个一个主要的一个副的、哦、主跟副 OK 好、哦、好，那这个地方第一个完成，第二个的话呢，那题目还要叫我们做什么，就是这个加总金额要群组，所以他已经跟你讲群组直条图，所以样式在这边加总有没有斜线总金额，这边有一个叫什么群组直条图，那群组直条图呢其实就是左上角这一个啦 OK、哦、那当然你如果不知道游标放上去它会告诉你、哦、是群组直条的，点一下就可以了，那其实就是一般的直条图啦 OK、哦、好，那基本上的话呢题目讲的应该都做了啊，如果没有做到的话反正呢你就 再把它补上，理论上这个地方呢就已经完成什么，完成题目的一支 A、哦A 里面的第一点跟第二点啊，第三点还没有，因为他要把它放在新的工作表，我们先按确定之后再把它移过去，好，按确定，好，那图就产生了，就长这样子，有没有？你会发现哦，放款笔数有没有是根据副轴，所以你会按八笔，这边看这边，那放款的有没有那个总金额的话，看左边，好，有没有这个高度啊？一到三十天的，它大概就是400多万。有没有 ？OK， 哎，有没有左边一个，右边一个？这样的话其实很好用哦。以后如果你要做简报的时候，有没有？你就 PPT 里面就可以把这个 Ctrl+C、Ctrl+V 过去，就会有一个图啦。有图就比较好讲话啦，不然有时候你说真的，我假设不要这个图的话，我看后面的那个表格，说真的啦，人家看的应该很累啦。OK， 啊，如果有个图，我觉得蛮好理解的。有没有多画几个图？真的，以后真的，如果做简报，人家一定喜欢看图，谁喜欢看一堆数字，看一堆文字，还有人把那个文哇全部都贴上，密密麻麻，谁要看？最好是简洁扼要，然后图像化，这样最清楚了嘛。OK 哈、哦，好，但是问题这还没结束哦，他要把它放在一个新的工作表，那怎么放一个新的工作表？那一样哦，如果你这要把它移到工作表的话，那你可以看到上方一定会有个设计。设计这个还有印象吗？上个礼拜才用到，在设计里面的话哦，其实上个礼拜好像做的比较多是选取资料跟变更类型，那旁边好像有用到移动图表，有没有？就这个功能。所以如果你要移动图表的话，记得在设计里面按一下移动图表，然后他说要有个新的工作表，有没有？那名称要叫什么呢？名称哈、哦，它要叫做图表分析。OK， 所以你就把那个名称改一下，叫图表分析。OK， 好，这样 OK 的齁、哦、啊，记得哦，字不要打错，因为字如果打错也没分。还有记得打字的时候后面不要多按个空白键，如果按空白键也是错的哦。OK 哦，不要没事多一些少一些都不行齁、哦、按确定。好，那你会发现它会帮你产生一个新的工作表，把这个图放过来啊、哦、所以它会放在原来的这个工作表的应该算左边吧。OK 齁、哦、然后呢我们就会看到有这个图表产生的。再来的话呢，哈，他要我们做什么呢？把他的那个样式哈改为样式八，
那样式的话一样啊，反正就现在游标一定是停在这个图表上方，那它的那个样式部分一定要设计里面，所以你就点击上方有一个叫什么枢纽分析图工具的设计，点一下，这边的话就有个图表样式。好啊，如果你实在找不到了，反正切一切应该就会知道了。我是因为哈，为什么很熟啊？因为切了100次以上、1000次以上，你根本都眼睛闭着都知道功能在哪里了。但如果你不熟，表示你真的对它很陌生，因为你可能练习的次数太少。OK 啊，因为我们考试前啊，基本上已经都 run 了不知道 N 遍的 ，OK， 所以基本上哦，闭着眼睛都知道这功能放哪里。哦 ，OK 啊，这样的话你在用 Excel， 你就会非常得心应手，好像基本上什么问题都难不倒你，哪个功能在哪里，马上都知道。OK 哈、哦，所以可能还有时间哈、哦，你可能要切一下啊，上面这个每个功能，如果你找不到的话，你可以再把它点一下。然后呢，它的样式一定是按照数量，第八个的话，图样式八嘛，所以一定是最后这一个啦哈、哦。那怎么知道是不是最后一个？游标放上去哦，它会出现样式八。有没有样式八？哎，这表示没错，按一下，这样就 OK 了。好、啊，不要多按，也不要少按，反正就照它要的动作做完，那就打勾，哎，表示 OK 了，我已经做完了。好，这个 OK 了，所以呢，第306的第一题就完成了。好、哦，那待会我们再来看那个306的第二了啊。第二的话就是把刚刚这个图表分析工作表哦，就是这个、哦、我们刚刚新增的这个叫图表分析的工作表。所以你要看得懂它的叙述方法哦，而且顺便学一下、啊、以后跟 ChatGPT 沟通的时候真的就要类似像那个证照考试的这样的叙述方式，他就看懂了，真的。所以这个可以模仿一下，以后的话也可以跟那个 ChatGPT 在 talk， 希望他做什么的时候、哎、他会帮你做出来哦。好、哦、如果有些东西不会的话，其实我觉得现在 ChatGPT 真的可以帮很多忙哦。然后参考的结果哦，如下。第一个的话，他说要把这个什么加总总金额这个资料数列样式齁、哦、那这个指的什么？其实指的应该就是这个图。那哪一个是加总斜线总金额？应该是橘色这一个。所以呢，我要设定它的话呢，很简单。我个人习惯是先点一下，它会先明白，如果你选到它的时候呢，它就会有四个端点。然后那如果你选全部的话，它每个都会显示，但是如果你针对单一个的话，你就再点一下，它就会只有选一个，有没有啊？这是特别重要，你不要选错哦，它这个题目应该是全部啦，所以你就点一下就好了，不要再点一下就变选单个，那设定出来就变只有那一个有颜色而已哦，请特别注意哦。那第二个它要做什么呢？它要做这些相关的设定。那这些设定哦，一样，如果你实在不知道功能在哪里的话哦，我上次有跟各位讲过，我个人习惯这样啊，反正我就按右键，然后这边不是有一个什么资料数列格式吗？那它会在右边产生那个面板，有没有那个好几个？那你就可以在里面找了。OK， 有没有？按右键资料数列格式，然后呢，在右边这边呢就会出现哈、哦、这个东西。那有油漆桶啊，油漆桶通常是什么填满跟框线。那这边的话应该是一些阴影啊、光还有立体的哈、哦。那这边的话应该是数列哈、哦，有关资料的相关的排列等等的。哎，那我们就可以在里面找一下。那它当然第一个啦，哎，它要做什么变更呢？首先的话呢，它希望哈、哦、做的变更应该是，间距调整成30%。那意思是说这个间距好像太宽了，所以它希望这个间距哈、哦、把它设定比较窄一点点。那这个间距的话，你想说间距应该在哪边调？那、啊、其实你可以，我在猜哈、哦，这个间距有没有应该就可以有没有填满这个一定不是啦，因为是填颜色嘛，所以你可以点到最后一个。这边的话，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叫类别间距有没有？那预设好像就是多少219，哎，那它调成多少？调成30，所以你就把这个30的数字怎么样，直接哈、哦、把它做个修改。改一下看看，30 Enter 好啊，你会发现哦，得到的结果有没有发现？其实就跟那个证照考试，它旁边不是有示意的这个图啦？其实你可以看到，哎，对，一样宽的，有没有？那表示 OK 啊，意思是说哈、哦，本来219是两个宽度太宽了，那把它弄窄一点啦，因为这样看起来好像比较不会空空的哈、哦。好，所以第一个 OK 了哈、哦、啊，位置记得、哦、
按滑鼠右键，啊，然后这边的话叫资料数值格式啊，找记得啊，找最右边这一个啊数啊，里面的话就有个叫类别间距，把它改成30 Enter 就可以了啊。第一个 OK， 第二的话呢，我们就是要再把它底下呢，他说填满，哎，填满的话记得油漆桶，框线也在油漆桶，所以这个两个功能都要油漆桶。然后他说填满的色彩哈，他要用图样填满，而且要深色水平线，然后呢颜色是要浅蓝色的。OK， 那我们先完成这一道题哦。所以首先的话图样哈填满哦，所以先切到油漆桶这边，然后找到什么图样，哎，图样的话图样点在这里哦。所以这个有时候功能可能还是要熟悉一下，上面填满有哪些效果，恐怕是要记一下。那再来的话呢是水平的啊，哪个是水平的？其实就是这一个啦。哎，以后你看到什么水平线，一定是找水平线，它绝对不会垂直，也不会是点状的。所以是左右边的第四个 ，OK， 好，然后点这个就 OK 了。好，这个把它点下去哦，哈，不要点错了哈。然后再来的话呢？它要是前景是浅蓝的话，就是前景这边有个前景跟背景啊，前景的部分呢，把它改成浅蓝就这一个点一下 ，OK， 好，那这样的话就完成它题目的这个第二点的部分。第三点的话就外框，哎，外框一样嘛哈，哎，1.5 PT 深蓝色，所以呢再来一样的方式啊，反正就找到什么呢，一样油漆桶，不过油漆桶现在是填满状态。所以我的习惯是把它先收折起来，收折很简单，再点它一下，它就收起来。如果你收起来之后呢，框线就看到了。啊，当然还有一种方法，你卷到下面也可以啦。只是有时候我觉得这个有时候蛮碍眼的，我先收起来，这样的话底下框线看得到就 OK 哈。然后再来的话呢，把它的宽度哈设到 1.5 PT， 所以你就打1点，或者向上这边也可以啦。1.5 PT 你就多按几下就有 1.5 PT。哦，向上这边也可以，或者你打一个 1.5 Enter 也可以，它单位好像会自己帮你加 PT、哦。PT 的话就 Point 啦， Point 就是点、哦、大概几点的那个宽度。然后它这边的话呢 1.5， 然后深蓝色，所以色彩部分上面有油漆桶，所以再点一下找到深蓝色、哦、深蓝色在这里。那至于颜色恐怕你们要慢慢习惯，以后的话尽、哦、量大概要知道说以后给什么颜色，大概在哪个位置点一下啊，记得哦，点之前要先确定是不是深蓝，你不要看到好像深蓝你给它点下去好像那就没分，一定要完全精确有分。 OK， 就这样了齁、哦、所以你只要细心啦、啊、我觉得应该也没那么困难啊，再来就是熟悉，所以细心加上熟练这两个加在一起应该要通过，我觉得应该没那么困难齁、哦、好了，把它点下去，哎 ,OK, 好。然后呢确认没问题之后的话呢，那这个部分就 OK 了、哦、应该上面也没有什么确认，反正把它调上去，那框框有看到、哦、那就达到那个题目的要求了。 OK, 所以这个的话就是二之 A 的部分、哦、二之 A。再来的话呢、二之 B 的部分就是、哦、它直条图，哎，直条图应该知道吧，刚刚那个就我们刚刚设定的，它这个资料标签要在终点外侧，所以呢什么叫资料标签，那应该可以理解吧，这个外面上面没有数字，所以有时候你只能这样看、哦、大概差不多400多万，可是多少不知道，那我希望上面有个数字的话、哦、那怎么加一个这个数字上去、哦、其实有点像这个最后的这个示意啦，这上面不是有什么424万6000啦、哦、所以这边的话当然你要怎么加那个标签，那题目里面就是要求你做这一件事情，所以这一件事情的话呢就是它要在终点外，所以哦一样的方式标签的部分哦，那我个人习惯一样哦，如果你要加标签嘛一定要在这里面找，那当然呢填颜色一定不是，那这个是什么它的一些相关的样也不是，所以应该是在这个数列这边哈、哦、这边，所以如果你今天希望呢把这个加上去的话呢，那应该怎么做哈、哦、啊，请各位先试一下，我们先把这个地方先完成到二之 A 的部分哈、哦、我先这个先